你敢信？小说里才有的剧情照进现实了，一个千亿总裁真的跑来听卡车司机唠叨了。没错，你没听错，理想与卡车司机面对面交流了。没有前呼后拥，没有摆拍作秀，有的就是真情实感。你看他听卡车师傅说话的样子，比我上课还认真。我以为的总裁高高在上，实际上的总裁不放过任何一个细节，尊重平凡岗位的工作者。谁家总裁真的与卡车司机面对面啊？理想这波给足了卡车司机的体面和尊重。前有亲自带卡车司机参观工厂、过生日、送礼物，并且再三叮嘱注意安全。背后有面对面和卡车司机交流，帮助推进解决他们的困难。果然有温度的总裁也能代表企业是一个有温度的企业。